今天 APP 氪金了，变成 APP 怪物弹珠。OK 啦 ，OK 啦 ，OK 啦 ，OK 啦。反正就很 free 嘛，所以等一下带状节目就可以乱搞。等一下，等一下 Jacky 说他抽十抽。哦，二十抽啊？没有啦。欸、你有想要抽那个吗？没有啦，我没有要抽。抽啦，五十抽，我没钱。五十抽，等你，等你。等我一下，等我一下，等我一下。暗语说，不然我抽。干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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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干了。Nico， 待会因为他们一直在讲开场要放反射还是贯穿，对。但因为我基本上全部都是带贯穿角色打，然后我打的是第一关有办法一颗星，就是一弹就把所有怪打死，但是只有一个角度可以。哦，所以你要想，那我等一下先给你示范好了。好好好好，对，好了 ，OK， 好了吗？开始。好紧张啊！我们刚四只手机，三只手机给你。聊天室一直在讨论，放贯穿雷啊，什么什么什么。但是就是我的打法都是这样，就是第三只放那个加速角色，然后利用一颗星反弹去碰加速。怎么可能？看你表演。因为有加速啊。对。真的，讲得很厉害。哎，我是没聚能到、哦。对对，这是错啊！哎，惨了，是不是？刚刚那个，不是我刚刚往下移的时候，然后哎，你复活唯一一个可以补血的被锁起来了，是怎么回事？那就直接，来 ，OK OK。这讲的跟说的不太一样啊！等等啦，这个，死啊谁？可以。我带路西法，这个我能动吗？我动不了啦。路西法，后面拿路西法就是拿附路西法就是拿来给人家撞的。对对对，不是，那我就这样放着。对，关掉模式。还是要动，还是要动啊？这个我能干嘛？哎、这可以，这可以，就可以。我是很贯穿是不是啊、你可以撞那个啊，白雪公主。撞白雪公主啊？不是撞完撞那个埃及艳后吧？撞完之后，哦，对，可以触发我，對對對触发有。哇，刚刚 Jacky 一个没技能，是没技能吗？真的假的？好，一个开场一波扫啊，一个真的啦，开场我们就要被人家扫了吧？他骗观众哎，哇塞，哎、好会哦，骗到了。为什么你停在那里？因为打太多是小怪了，反伤。怎么办？我会不会死啊？你要先撞我，先撞我。你是谁？先撞那个埃及艳后。不，那个。你到底是谁啊？就讲错。对，然后他角度再往下一点。好。真的？你是不是没技能成功？我没技能。对不起。你是没有打算过关吗？有。有。等一下。看妙录音。等一下，可以。换那个白雪公主。白雪公主一定可以。只是我们血太少，这可以个屁啊！对不起，我们刚刚两个的失误。平常应该是两波就到这边了吧？怎么血那边这样啊？你看现在我都不知道该怎么办啊！不要啊，黑总要不要向下往上打？哎呀，碰不到。谁会复活？我记得这关也有复活角。每一个都会，应该每一个都会复活。真的假的？他每个都会复活。哇！那口就撞那个啊！你也没见得到吗？我手滑掉了。对他全复活吗？我手滑掉。没关系。哎呀！哎呦！觉得来你来。你确定是怪物弹珠雷场吗？我觉得不。怪物弹珠雷场吧。我觉得可以。你上了充电都要小心滑，很容易滑。你看可以。因为充电会滑掉。充电会滑掉。拔掉拔掉。真的假的？我们这个充电的时候，在触控的时候，它有时候会突然绿去。那我一开始就是因为这个吗？哦，那好吧，那我是吗？那我拔掉，真的、啊？我不知道、啊。会不会没电啊？我等下我还有20%。那可以先拔。白雪公主，你看一下哦，白雪公主，快点，小矮人在叫你。你好贱啊！哎呀，我们是不是要全员？全员什么？打那个、啊，打那个乐器不行哎、欸，是不是都要带？我记得不是什么小怪好像都要尽量清掉。嗯，我们已经好啊，冷场啦，糟糕啦，看你们怎么交代啊！可以啊，我们刚刚没死就是奇迹啊！有！有加速吗？你这有加速吗？你刚好像没加速。他好像避开掉白雪公主了。
有啦，有吧？有可是白雪公主被挤开了、欸欸欸。我要怎么动？我刚刚是说我有巨能到。哎呦！没有，刚刚是 JP。没有，我没有在夸奖你，我是说这一波打得很好，但我有说阅读很难吗？阅读很难，真的很难。不会不会，不一定会继续，不一定，真的不一定。哎、欸，可恶，白雪公主太……哇！别闹、哦，一个不知道怎么办了、啊，我就打这里好了。黑熊先撞上面那一只。假的。对，你先撞上面那上面上面那个，嗯，因为它会锁被动，比较麻烦。后面。OK OK OK、哦。哎呦，黑熊，哎呦。然后现在就靠 Nico 帮我们回血。哦，压力好大、哦，我可以给你吗？我压力好大，我可以给你。刚刚转右放最好，这样一二三，三台有没有？哇，哦、好哎，可惜没有吃到那个。没关系，没关系，我们不需要那个。基本上 S 那个 SS 在这个关卡可以用到的比较少，比较少。我上次就在这关开 SS 就被西瓜附中一点。你往他，对，往左鞋子，对，撞鞋子，角度再小一点。好，这样。好 ，OK，OK，OK。哎，是哟。哦，漂亮哎、欸。那很会耶。然后。不是很会，是超会。是好像啦，你要听清楚，好像。嗯，是超会，是超会。哦，打到你手，好烫啊。好像。哎呦哎呦哎呦哎哎哎！因为右下角那只它是都是两回合 CD， 所以就可以先不用打。哦，右下角那只，嗯，它有一些角色是这样，黑熊先打右下角，对，先打最右下角那只。哇，一个软脚，一个软脚，别动力很少。我一个脚软软的，你好像是在什么？你要正要起来就打，跌倒，撞这个地方。撞这里，刚刚出门就跌倒了。这样啊，嗯，啊，就是那个没充电也没狙到能啊。对不起嘛，给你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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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的话，白雪吗？好，都这样，这样子玩。撞这边，撞这边。我懂。我要去另外捡三只手机，打三。再上面一点。好好好。哇军师哎、欸、好有经验哦、喔、曹操在叫你等一下报告曹操有找吃香蕉吃香蕉吃香蕉哎呦好烫好烫略等略还行还行黑熊先撞左边的，撞左边那一只嘛。对，因为右边那一只有两回合，对，它有两回合，所以可以先不用。呜呼，一个软脚。哎呦，是啊，两个都打死了。哎呦，你去把软脚跌倒也可以撞死了。这比人四两仔容易。然后呢？Nico往这边撞，超屌。这样吗？差不多吧。差不多。嗯。一个千斤顶。哇。太好了。我拔掉了，这个水点一波，你可以直接把王给带走。好，我吃谢谢。好像不要，那是水平。我跟你讲，那是水平。你要吃鞋的话，你先往斜往上一点，先偏上。你要反弹能够回来，你不要给我水平撸在那里。可以，就因为还可以碰一下，还可以加速，把你们全部往下。哎，往下好像没有比较好。往下又没有跑、我要去厕所。哇啊，可以可以，虽然一开始不太顺，对，一开始整个超不顺哎、欸，感觉好像犯太岁一样。哇，这一回合我能动啦，没有没有重力圈啊！你要打那个艾迪猴的加速，对啊，就只掉一只，可惜。啊，完了，被锁、啊，那个谁都不能阻止我去撞埃及艳后。撞我没用，我被锁了、啊。我也是不放我的被动吗？我被锁了啊。啊，真的吗？那也不行吗？可以可以可以，但是锁那种技能。可是这样我没办法回血。嗯，没关系没关系。笑屁啊！更叫笑。哎，我总算能到。往好开心、啊、往我这边撞。是我开往我这边，然后偏右一点点。这是我开局到现在跑要撞到我，要撞到要撞到、那个、就是没有跌倒的一场白雪公主。嗯，对。
OK OK OK。哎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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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怪物弹珠军师呢？你懂了、哦，好死啊！就说跟你一起打弹珠很烦躁。刚刚带有哎、欸，哇，一样撞那个白雪公主。好。哎呀，那个手滑。不要吓他！不要再手滑就要输了。他真的会手滑。我真的会手滑，我告诉你。然后就是让你白雪公主变成了死雪公主了，我变黑雪公主了吧？我想，这个我觉得我的作用顶多就冷清小兵啊，撞王康一气啊，你知道吗？哎呀，厉害厉害，高超高超！哎呀，玉如被你打了，换一个上下刚好，比我之前打的还要容易，是怎么回事？一下两下。再顶一下，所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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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所哦，哎呦，哎呀，哎呦，哎呦，所以我说那个，哎呀，别打，擦一下，擦一下，没关系，没关系，哎呦，没有被锁到，太好了，只有一个，哎呀，哦。吃剑，好好好好，不要紧张，就过去啊。如果没进得到呢？哎，没进得到也是会死啊，不用担心。哎，而且我是策略毒。什么叫策略？策略毒？我有时候他有神杀策略毒，我神杀，我撒旦哎，我地狱的死神哎。哦哦，好像有点强，好像啊。刚刚讲食水公主，让我想到食水小姐。哎呦，人糟糕的，不知道该怎么办呢。哎呀，没空。哎呀！哎呀！哎呀！好厉害哦！运气，运气，运气。哎，他真的有点夸张了。我忽然觉得，你要觉得 Jackie 神经神经，我忽然觉得你好屌。看我一个钻进去哦。不行啊，我觉得这样好了。哎，要撞撞撞撞白雪，撞白雪，撞那个埃及艳后，反弹进去啊！好 ，OK， 有办法吗？可以，可以，可以。第一个进去啊！哇哇塞！好猛哦！当初你还说要想玩怪物，我们现在要把那个他的盾也刷掉，好，把盾也刷掉。为什么？因为他会复活盾。啊，再来呢？上面那一个而已嘛，所以 Nico 这样子撞，这样子，再大一点点。再往左，再往那边一点。这边。好好好。还有听到这个声音，对，听到这个声音，对。帮你们。没关系，没关系，那个血量还好。真的吗？嗯。最主要把他盾刷掉，让他一直复活盾出来。我这样。好。不行啊。可以，可以，可以。我都瞄准好了。有没有？剧本都写好了。有没有？有没有？哎呀。有，让他一直复活盾出来的话，我们就可以减少很多压力。这个战术性隐盾啊，没有错的。哎呀，好厉害哦！哎，我到现在才发现 Jackie 好重了，直接挡住我嘴巴。我觉得直接把他弹弹死。嗯，直接可以，直接可以带走他。哎，还是撞一下那个埃及，对，撞一下埃及艳后比较保险。哇！哎下飞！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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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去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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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哎。我们打的比光刀还要轻松一点点，觉得，哇塞，要你要来一波吧！阅读不是，然后 Nico 撞大概这个位置，要开大吗？这个位置不用不用不用开大，先不用，对，大概这个位置，在右边一点点，在右边，要弹白雪对不对？嗯，差不多了，好，差不多，差不多了，听，有，啊有了，听牌听牌，我屌一样。屌一样，屌一样。我不能开大，对不对？你不用开大，你你就旁边弹吉他吧。往这边撞，往这边撞。我的后面。这样，好，差不多吧。哇，可惜没有撞到白雪。没关系，没关系。这个轮到我没什么好说的啦，大开了就对了。啊，对。陆续把出色局除了开大，我想不到其他好处了。你真的在这一关只有动机枪，然后开个大，然后就结束了。你好像就是坐在陆续马上座位上，拿出了二等我们结束。
这个时候我觉得大是应该这样子吧。水平吗？嗯，水平偏下。哦，他。然后你看有没有办法把自己塞进那个右边里面？对。哇，塞进去可以一波带走。黑熊，我相信你可以。年轻的时候。再往下一点点。再往下一点点吧。好好好，可以可以。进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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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你们好爽啊，有点惊险。哇哇，两颗两颗两颗两只，哇是哟，哇，而且还有初次过关奖励。加原本的是三只阅读，那我要留着吗？就是留三只。不用不用，阅读我觉得不用叠两只，阅读好像不用两只，两只要吗？好，我觉得好像不太需要，因为基本上大黑天是阅读主场，但是因为大黑天还是要反射角色比较好，所以要留还是一方A留一只，另外一只吃掉。对，我觉得你可以先留一只了。好，我先留一只，是没必要到三只啊。我觉得好像没必要到三只。你可以解释一下阅读，阅读怎么样？为什么不能？你可以大乱打吗？你可以解释一下阅读。为什么？在后面要带打字介绍一下。我不能吃掉，我现在也是三只啊。你可以吃掉一只，留一只。为什么要留一只？就以防万一，以后怕有关卡需要。对，可以留一只。可是没必要留到三只。看得很开心。好，那我们节目就到这边差不多结束，然后下礼拜就在看有什么特别的降临，然后我们再来挑战，然后下礼拜见，拜拜。